好几名消防员泡在溪水中，拉着绳索，使尽全身力量用力拉，但岩石湿滑，再加上溪水湍急，很难找到施力点，拉老半天还是没有动静，原来是有人卡在水底。基隆一名31岁革新男子10号下午跟6名朋友相约到新竹溯溪，一行人顺着溪流往下，经过站立岩下游100公尺处，革新男子脚不小心卡进石缝，整个人跌进溪水里溺毙。消防队获报潜入溪水找人，发现男子被卡住的位置很深，水量又大，增加救援难度，就算趴在石头上，单靠一人的力量也无法将人拉上岸。救援过程花了3个多小时，男子被拉出来时早就没了呼吸心跳。用人力拖拉的方式，然后让一个人接触到大体，然后再用绳索围住大体的腋下，然后再有上方有5个人一起把他拖拉上来。其实当天早上也发生类似溺毙事件，位在新竹尖石比邻瀑布，一名从台中来的魏姓男子和朋友一起玩跳溪，一次跳的过程撞到岩石，整个人昏了过去，一路往下飘，被钓客发现，3小时后才找到遗体。距离跳水点下方约100公尺处，在一个大的石缝下方，由我们的队员探索到大体。日前新竹县府才公布15处危险水域，包含北埔冷泉、内湾大桥、新月沙湾等热门景点，提醒民众暑假到溪边玩水消暑要注意安全，别让憾事一再发生。 TVBS 新闻陈世明、黄静芬新竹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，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